欢迎回来，非凡大探索。北京无奇不有，在西城区的公检胡同里，居然藏着一座从清末到现在完整保存的冰窖。当年啊，这里是给清朝朝廷冰东西用的大冰库，如今呢，转变成为餐厅哦，里面专门卖名人菜，包括邓小平爱吃的麻辣子鸡、慈禧爱吃的狮子头这些名菜，这里通通吃得到。北京小胡同，听说北京这条公检胡同里居然藏着一座百年冰窖，里头还可以尝到名人宫廷菜。为了寻找那传说中的这个宫廷私房菜，我们在这条胡同已经走上了快五分钟，到现在都还没有看到。现在赶紧跟着我的脚步，继续再拐一个弯，看一看。哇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！前面有一个深宅的古宅大院。有人在吗？哇，这个大宅院开了，您是这家的员外吗？是不是？是是是是。员外你好，你好，你贵姓？我姓王。王员外耶。我们比较好奇的是，为什么在这么深的巷弄里面藏了这个古宅院？这个是？啊，这是一个皇家冰窖的一个原址。百年冰窖变身神秘餐厅，别怕藏身巷弄间，因为人说酒香不怕巷子深。就凭这道专为大陆前领导人邓小平研发的美味麻辣子鸡，就吸引各处饕客天天上门报道。要炒成一球球，胖嘟嘟鸡肉不容易，还得严选出生三个月的土鸡腿肉，切成鸡块球，裹上蛋白，滑润肉质。再把鸡块球放入锅里酥炸，再起锅搁置。为了让口感麻辣带劲，得用花椒油将调味的红辣椒、姜丝爆炒出香气。最后把鸡块球拌入其中，经过一阵热情快炒，这道麻辣鲜香的麻辣子鸡不止美味，重点是比起一般餐厅小小块的辣子鸡丁，这里不是鸡丁，而是一口咬下让人超满足的胖胖鸡块球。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肉很嫩啊，它可能比较温和一些感觉，就但吃起来还是挺好吃的。特别的是，这的菜全是为名人设计的佳肴，幕后推手就是他，这位被称为空中厨神，当年在飞机上做空厨，46年来已经服务过20多个元首。你是针对他们的个性，还是他们的身份，还是他们特别喜欢吃什么去做？按他的生活习惯，比如说邓小平。邓小平四川人，喜欢吃麻辣，喜欢吃宫保鸡什么的。那周恩来呢？他喜欢吃清淡的。好手艺不只有邓小平爱的中式辣子鸡丁，还有这道已故国际奥会主席萨马兰奇最爱的西式萨翁虾。虾肉很讲究，得严选白海虾，去头去壳后还得斩断虾筋，这是美味的关键。虾筋一定要给剁开了，给它剁断，如果不剁断的话，虾会烤完了以后会皱在一起，非常的寒碜。经过酒胡椒调味腌上5分钟，一旁师傅把白吐司切成像虾肉大小的形状，沾上奶油番茄酱，再把虾铺上上头，抹上少许奶油，是为了避免在烘烤过程中虾肉干硬萎缩。经过5分钟，这道喷香的西式创意萨翁虾出炉喽。西式、中式、名人餐通通有，只是让人更好奇的还是这餐厅的原来风貌。餐桌边有个门，一推门，听说走下去下头冷得不得了。我手上这一盘冰呢，只要我走下这个阶梯呢，只要站上一天都不会融化，到底为什么？带你来看看。这是一座冰窖，距今已经有600年左右了。从明朝开始。对，从明朝开始。冰窖是干嘛的呢？实际上就是存冰的。这座冰窖是，地下4米，地上3米，一共是7米。这样比较凉。哎，对。第二个呢，它的墙很厚，1米4厚。为了什么原因？就是为了隔外边的热空气。这正是当年清朝的皇家御用冰窖，只是让人纳闷，真的还保有维持低温的功能吗？记者不信邪，拿着温度计做实验，一楼餐厅这个时候是22度，来到楼下，哇，
到一分钟马上变成18度，足足下降4度多，真的够冷。老冰窖果然宝刀未老，靠的不只是厚厚的石头隔绝热气，下头还藏着像这一根根的柏木桩，都是为了阻绝热气。其实百年前北京原有18座冰窖，如今仅剩这间公检胡同里的冰窖依旧保存完整。听老板说，当年为了存冰，天花板还得保持黑色才能隔绝阳光。中国人的伟大发明让人不禁赞叹，更让人赞不绝口的还有这道一大球的玩意儿，这是老佛爷慈禧最爱的蟹黄狮子头。为了求弹性口感，这猪脚肉师傅坚持不用机器切，得用手工一刀刀的切，肉末中掺入姜丝，葱末去腥，加入蛋白让肉质更滑嫩。狮子头弹牙软而不烂，师傅得大力摔打绞肉，是不是奏效？刘神团马上放入水里试验，依然浑圆饱满。煮上3个小时后，再倒入这毛豆泥鸡高汤，这碗慈禧狮子头大功告成。老北京的胡同巷弄间还真的深藏不露，还好老板创意无限，转个念转卖名人菜，不但可以让现代的我们在边享受元首名人爱吃的菜肴，同时也为这座意义非凡的古老皇家冰窖揭开了神秘的面纱。